雪友在滑完一天的雪之后，他们可能会感觉到一些疲惫之类的。那滑完雪到这边来泡泡汤，能够有助于一个缓解疲劳，促进血液循环。我们的客流群体主要是来自一个江浙沪这边的朋友，每年到这个雪季，他们都会到这边来滑雪这样的。整个的民宿呢是仿照我们东北典型的老房子进行打造的，但是内部的空间我们是按照星级宾馆标准去配置的最吸引南方游客的可能就是我们东北的火炕，用电加热，不能生火，但是我们让它感觉跟那个正常我们东北的一个标准的火炕这个感受跟体验是一模一样的。